FBI 探员皮特在乘坐地铁时，发现一个黑衣男子鬼鬼祟祟地将背包放到座位底下，那人匆匆下了地铁。皮特走过去，打开背包一看，竟然是一个已经开始倒计时的定时炸弹。情急之下，他赶紧拉下紧急制止开关，还没等所有人安全撤离，车厢中的定时炸弹就自己爆炸。等皮特清醒过来的时候，已经被安全地救到了地面。虽然他没能成功阻止这次恐怖袭击，但已经将爆炸的伤害降到了最低。当皮特看向警戒线外的围观人群时，赫然发现刚才的黑衣男子就在其中。皮特一边大喊一边拖着伤腿独自追了过去，并且发现了黑衣男子身上的蛇形纹身。就在跑出小巷时，皮特被一辆疾驰而来的轿车撞倒在地。此时的他身负重伤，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黑衣男子消失在自己的视线中。皮特也因为这件事情一直在舆论中饱受争议，不得不接受总统幕僚长法尔给他提供的一份工作，那就是在白宫地下室的房间里守着一台从未响起的电话。但就在今晚出现了例外。此时拨打电话的女人名叫罗斯，因为破产暂时借住在叔叔阿姨家。就在刚刚，正在睡梦中的罗斯被一阵争吵声惊醒，起来后发现手机信号和电力系统都被中断，隐约听到了叔叔阿姨的对话。从对话中听到国家安全受到了威胁，白宫里没有人可以信任，让他拿着纸条赶紧去山下邻居家拨打求助电话。罗斯走后没多久，杀手就悄悄地潜入了阿姨家，随后阿姨也在搏斗中被杀手制服，临死前看了叔叔最后一眼就被杀手射杀了。而这一幕正好被从窗外经过的罗斯看到。罗斯以最快的速度跑到了山下的邻居家，破窗而入后拨通了纸条上的电话号码。此时杀手也已经追了过来。接到电话的皮特一边呼叫支援，一边让他上楼将浴室的门反锁，然后躲在最远一间卧室的衣橱内，尽可能的拖延时间，等待警方的救援。在经过一段令人窒息的漫长等待后，终于等到了警方赶来将他解救了出来。总统幕僚长法尔在得知此事后，打电话让皮特赶紧把罗斯从警察手里接过来，因为这台电话一旦响起，就意味着代号为暗夜行动的特工遇到了重大危险。随后，皮特就赶往现场，以总统授权为由，将罗斯从 FBI 副局长霍金斯的手中接了过来。出于职业的警惕，到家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把两人的手机放入保险箱，以防止接下来的行程被人追踪。安装好监控后，就准备带着罗斯去安全屋。但在罗斯看到皮特的工作牌，得知他在白宫工作后，就对他抱有很强的戒备心。皮特只告诉他，自己接到的命令就是用生命护他周全。即使皮特已经非常谨慎，但去安全屋的路上还是被杀手的车辆尾随。刚汇报完自己的情况，尾随的杀手就已经开始向他们开枪射击。皮特让罗斯握住手枪，自己则回头开枪反击。看来 FBI 的车子质量还是非常可靠的。皮特他们终于摆脱了杀手的追杀，来到了安全屋。经历了这一连串的事件之后，罗斯迫不及待地想要了解事情的原委，但皮特只是白宫负责接电话和呼叫支援的最顶层工作人员，更不会知道那些暗号。在罗斯去睡觉后，皮特则继续警戒安全屋周围的情况，同时通过手机查看着家里的监控。半夜的时候，两名黑衣人闯入了他的家，他立刻联系总统幕僚长法尔，法尔马上派特工去他家查看。当特工赶到时，刚才的黑衣人早已离开了，但皮特在回看监控时，发现了其中一名黑衣人手上戴着一枚特殊图案的戒指。第二天一大早，皮特就将罗斯送到了高层指定的会面地点。在总统幕僚长法尔准备带他去谈话时，他坚持要让皮特跟随，但 FBI 副局长霍金斯则认为皮特的级别太低，让他去隔壁的房间等着。然而面对 FBI 副局长和总统幕僚长的询问，罗斯并没有说出实情。如果让白宫的幕后黑手知道他指认了杀手，那他一定会性命不保。随后，罗斯在皮特和特勤局特工的护送下来到了酒店。短短一晚的相处，已经让罗斯对皮特建立起了信任。得知皮特要回白宫去上班，不管他了，不免流露出了一丝失落。而皮特则安慰他，特勤局的特工会更懂得如何保护他的安全。临走时，他还让酒店的前台送一些书籍给罗斯，让他打发时间。殊不知，接到刺杀命令的职业杀手此时正在赶来的路上。罗斯的叔叔阿姨曾经是 FBI 从事反情报工作的特工，但在几年前就已经退休了。这次被迫拨打了暗夜行动的求助电话，说明他们又在执行什么秘密任务。这也让在场的特勤局老大找到了机会，想要借此插手进来，不过遭到了霍金斯的断然拒绝。霍金斯的表现让总统幕僚长法尔产生了怀疑，吩咐皮特继续查下去。刚挂断法尔的电话，罗斯就通过暗夜行动的求助电话拨了进来。他现在就是想找人倾诉一下，而皮特是最好的人选。电话里的他向皮特讲述了自己创业时被朋友背叛而破产的事情，透露出了满满的失落与孤独。在挂电话前，两人相约明天一起吃早餐。
第二天一大早，皮特将连夜整理好的材料交给法尔后，就准备去酒店见罗斯。可是当皮特来到酒店后，就发现了不对劲，原本应该守在那里的特勤局特工不见了踪影，而且这时酒店的电力系统也突然被切断。意识到危险的皮特立马前往罗斯的房间查看情况。在罗斯还没出事，皮特随即带着他向楼梯间跑去。杀手二话没说就直接朝罗斯开枪，在一番枪战后，皮特他们逃往了宴会厅。杀手紧跟着就追了过来，皮特边开枪边掩护罗斯。最外面的通道也被杀手堵死，现在唯一的出路就是砸碎窗。皮特走到外面的玻璃顶盖上，不断的催促罗斯往下跳。就在罗斯犹豫间，杀手已经追到了门口，正在举枪不断的射向罗斯。就在杀手破门的千钧一发之际，罗斯勇敢的跳了下去，刚爬起来准备逃跑，杀手的子弹已经追了过去。还好他们跑得快，险险躲过了一劫。但与此同时，另一名杀手已经从正门追了出来。由于罗斯穿着浴衣在人群中太过显眼，皮特赶紧带他去服装店买身衣服。在去试衣间时，罗斯偷偷的拿了一个顾客的手机。此时罗斯急迫的想要知道到底是谁调走了特勤局的特工，而有权限的高官里 FBI 副局长霍金斯的嫌疑是最大的，但此时却恰恰联系不上。而皮特也意识到了白宫目前存在的危险性，决定和罗斯暂时不回白宫。罗斯不想继续坐以待毙，决定主动出击去查叔叔阿姨死前在调查什么。皮特他们不知道，就在他们打电话的时候，杀手已经来服装店查看了一番，好在没有被杀手发现他们的踪迹。与此同时，副局长霍金斯正独自前往一个神秘商人的住所。很快，罗斯他们就回到了他的叔叔阿姨家，但这里有价值的资料早已被 FBI 的人拿走。他隐约记得阿姨一直提到鱼鹰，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提到树林里还有驱动器。随即，罗斯他们就出发前往了阿姨口中的那片树林。很快，他们就来到了那座小屋。果不其然，皮特在搜索时发现了壁炉旁有一块活动的石砖，把石砖撬开后，里面真的有一个硬盘。罗斯迫不及待地想要知道叔叔阿姨到底在干什么，想要知道答案，就不得不寻求总统幕僚长法尔的帮助。随即，皮特就拨通了法尔的电话，但他还没开口，却先得到了 FBI 副局长霍金斯被杀手弃尸荒野的消息。而总统幕僚长法尔在得知了硬盘的消息后，也命令皮特带着罗斯赶紧返回白宫。根据罗斯的推测，如果霍金斯是好人，那说明他快查出叛徒了，所以被杀。从情感上，他始终愿意信任法尔。他们想出了一个稳妥的办法，由皮特联系法尔，告诉他明天再回去。如果今晚出现了杀手，那说明法尔就是那个白宫的幕后黑手。皮特打完电话后，他们就离开小屋，去了对面的山坡隐蔽了起来，并偷偷顺走了法尔的门禁卡。他马不停蹄地来到机房，按罗斯事先交代他的方法，把无线网卡接入了破解的超级电脑。没过多久，这位硅谷的网络安全专家就成功地连入了白宫的超级电脑体系，但下载资料还需要时间。一脸郁闷的法尔返回机房的时候，才想起自己的门禁卡遗落在了皮特的办公室。皮特同时抄近路，同一时间和法尔出现在了办公室的门口，又将门禁卡偷偷放回了原来的位置。利用这个时间差，罗斯成功地将破解的资料下载到了自己的电脑。由于法尔的提前返回，而那时罗斯也没有完全下载完资料，这也迫使皮特在没有拔出无线网卡的情况下离开了机房。很快，法尔便拿着这个无线网卡，气愤地找到了皮特。皮特自知理亏，只能先发制人，质问法尔早上杀手的事情，因为他只给法尔打过电话。法尔听后立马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转身就出门，把手机交给了工程师，让他们扫描里面的间谍软件。而罗斯这边在成功拿到破解的资料后，就来到了酒店，将房间的位置发给了皮特。就在这时，敲门声响起，当罗斯打开门后，进来的除了皮特，还有法尔。罗斯被皮特带法尔过来的行为吓了一跳，他们刚从法尔的眼皮子底下拿走了破解的资料，但随后法尔告诉了他有关他叔叔阿姨被杀的真相。自己这次过来的目的就是想拿走硬盘里的资料，收集到确凿的证据，然后汇报给总统。因为是总统启动了暗夜行动，让罗斯的叔叔阿姨在暗中调查。现在要说白宫里唯一可以信任的人，那就只能是总统了。但罗斯仍旧对法尔不放心，坚持接下来的调查必须由他和皮特来完成。法尔犹豫了一下，但最终还是同意了。临走前吩咐皮特 Don't let her out of your sight, not even for a minute. 在皮特带法尔过来之前，罗斯正在查阅一份工程蓝图，他意外地发现了图片中隐藏的工程公司地址。等法尔走后，他们就立刻出发前往了这个标注的地址，看看能有什么发现。等到了之后，开门的是一个独居老人，但看上去他并不是太友善，没说两句就拿出了猎枪要赶他们走。就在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罗斯看到眼前熟悉的场景，回想起小时候阿姨曾带他来这里的经历，这才取得了老人的信任，让他们进屋。从随后的交谈中得知，这个老人是罗斯阿姨生前的好友，一直在帮助他们收集情报，在调查地铁爆炸案的过程中，提供了很多关于城市服务建设方面的图纸。
原本老人并不想说太多，觉得罗斯知道的越多就越危险。They're after me now. Something, anything. 架不住罗斯的一再恳求，老人告诉罗斯，他阿姨生前还找到了位于案发街区的一些建筑原始，但没有他的帮忙，罗斯他们是看不懂那些资料的。老人最终决定带他们去案发地看看。随后他们一行人就来到了地铁爆炸案发生的街区，找了家咖啡厅坐下后，老人准备给他们解读那些建筑文件，看看能不能帮助罗斯解开其中的谜团。通过对图纸的分析，发现上面标注了很多电网和输气管道的内容，但他们始终无法将这些信息和袭击目标联系到一起。同时还发现解密文件里有很多的监控录像资料，其中就包括现在坐着的这间咖啡厅。直到皮特去洗手间时，突然感觉有一股强烈的震动，询问店员后才得知，原来是因为地下行驶的地铁正好从这家咖啡厅底下经过造成的。经店员这么一说，皮特似乎意识到了什么，拿过地图找出了当年地铁爆炸的位置。如果当时不是因为他截停了那辆地铁，那么这个地铁就会经过这片街区主干道的正下方，而这个下面正好有一条主输气管道跟地铁隧道交叉。 If something were to hit that gas main, take out 2 full city blocks. 所以现在要想知道白宫的幕后黑手的真实目的，就必须查清楚1年前他们企图炸毁这里的原因。在送老人上车后，皮特接到了警察朋友的电话，他们通过查询杀手的车牌号码，发现了杀手的踪迹。皮特听后连忙准备赶过去与他们会合。与此同时，杀手也从金主爸爸地方接到了新的刺杀任务。没过多久，皮特他们就赶到了发现杀手的地点，可警察朋友全副武装后就杀了进去，打算对他们进行抓捕。可是此时房屋内已经人去楼空，而另一边，独居老人的家里突然闯入了2个陌生人，正是接到刺杀任务的那2个杀手。他们获悉了罗斯和皮特来找过他后，准备来杀他灭口。而罗斯那边还在继续查看着破解资料里的监控录像。皮特让他特别留意袭击前几天的录像里是否有出现穿黑色夹克的男人，因为这个人是地铁爆炸案的最大嫌疑人。正在此时，法尔给皮特发来信息，在通话中，法尔向他确认了他的手机查到了间谍软件，所以皮特他们才会被追踪。同时，皮特也向他汇报了最近调查到的情况。挂完电话，罗斯告诉他，黑色夹克男子没有发现有一个女人在那里坐了5个小时。等画面放大后，皮特惊讶地发现，这个女人竟然是特勤局的人，那么也就意味着当时她在保护某个重要的大人物。为了查明缘由，随后皮特他们就去见了视频里这个名叫艾灵顿的特勤局特工。他现在的工作是给副总统的女儿做安保组的组长。如果他们那天保护的人是副总统的女儿，那么他很有可能会遇到刺杀。回去后，艾灵顿就把这个事情汇报给了他的老板，也就是特勤局的局长。但特勤局局长对于法尔的手下找自己特工问话这事非常的不爽。挂完电话后就去找法尔兴师问罪，法尔更是挑明就是自己让皮特去调查的，气得他摔门而去。而皮特和罗斯这边准备换个角度去调查，既然他们已经见过杀手的人，也许能从监控中那枚特殊图案的戒指入手去确认杀手的身份。于是他们决定兵分2路。随后罗斯在查阅资料后得知，原来那枚戒指的特殊图案是属于一个叫帕维利奇家族的家伙。在进一步查找后，罗斯惊讶地发现，警方公布的此案嫌疑人竟然就是一直追杀他们的杀手。与此同时，皮特来到 FBI 副局长家里，想通过他的妻子了解更多的事情。副局长生前在调查地铁爆炸案时，一直觉得有人在妨碍他们调查，而这些疑点的矛头都指向了一个叫改造湖工业的政府承包商。甚至副局长失踪那天，就是去见这个承包商的 CEO。然而巧合的是，罗斯在调查那枚戒指的主人时，也发现他在失踪前曾在媒体前谴责过一个国防承包商。现在想要找出白宫里的幕后黑手，最好的办法就是顺着金钱的流向寻找。罗斯同时还查到，这个改造湖工业的 CEO 和副总统私交甚密，看来白宫的幕后黑手已经付诸一击。随后，皮特就把调查到的信息汇报给法尔。法尔听后，让皮特带上收集到的所有证据，立刻返回白宫，准备去跟总统做汇报。就在皮特他们离开图书馆时，殊不知他们又被那2个杀手给盯上了，而且他们的车辆还被安装了定位器。而另一边，正在读大学的副总统女儿麦迪，每天都处在特勤局特工严密的保护下。然而学校里有一个绘画教授却对麦迪展开了追求。从未有过恋爱经验的麦迪很快在这个男人的花言巧语下沦陷。殊不知这个绘画教授是受雇于另一名男子而特意来接近麦迪，而雇佣他的男子就是地铁爆炸案的蛇形纹身男。他们辛苦了几个月，为的就是今天晚上。很快，在晚上的艺术展上，麦迪借口去上厕所，随后用口红给艾灵顿留了言后，就从厕所里跳窗逃跑了。而此时的麦迪已经来到了绘画教授的家中。正当他们准备做不可描述的事情时，蛇形纹身男突然出现，直接开枪射杀了这位被他利用的绘画教授，同时强行拖走了麦迪。等到艾灵顿赶到时，麦迪已经不见了踪影。
干安保这行出这种事就是最严重的事实，气得特勤局局长当场就要让艾灵顿。好在大黑特工觉得艾灵顿对麦迪非常了解，把他留下来会有助于破案，局长这才勉强同意让他留下来协助大黑特工。随后，艾灵顿便和大黑特工来到绘画教授的画室进行搜查。搜查时发现了大量蛇形纹身男的画像和一个特殊图案。艾灵顿对这个图案有点印象，隐约记得曾在麦迪的房间里见到过。他们马上返回麦迪的房间，在房间顶部的夹层里找到了一盒麦迪的私人物品，其中里面的一张传单上画的就是这个图案，这是一个环保组织的标识，当初就是绘画教授给麦迪的。通过翻查绘画教授的手机，再次发现了蛇形纹身男的踪迹，他们确认这个男人有重大嫌疑。而皮特这边并没有按法尔的命令直接将罗斯带去白宫，因为他意识到如果副总统就是幕后黑手，但他是没有权限调走酒店里的特勤局特工，那也就意味着他在白宫里还有其他的同谋，所以他打算把罗斯送到他的警察朋友地方，自己则只身一人去白宫给总统做对比。不过他们没有发现，之前的2个杀手已经根据车辆定位器的指引偷偷地跟在了后面。皮特来到白宫后，白宫因为麦蒂的失踪已经乱成了一团，等了好久才见到法尔回到办公室，随后他们就互通了信息。法尔查到改造湖工业是一家私人军事公司，他们的 CEO 叫戈登，从商前曾是海豹突击队的队员。皮特随后告诉法尔，根据自己的调查，就是这家改造湖工业策划了地铁爆炸案。他解释那颗炸弹原本是打算引起更大的爆炸，从而借机杀死地面上的某个重要人物。这其实是一场伪装成恐怖袭击的刺杀行动。接下来皮特的话更是让法尔后背发凉，他告诉法尔，改造湖工业的 CEO 不可能知道暗夜行动的存在，除非白宫里有人告诉了他，而自己查到副总统和他的关系非常密切。随后便将证据放到了法尔的面前。皮特担心他们会发动第2次袭击，法尔听后震惊不已，于是决定将这件事情尽快汇报给总统，但却在不经意间说漏了。 Have your trooper friend drop her at the loading dock. 皮特听后一脸震惊，他把罗斯放在警察朋友家的事情没有告诉过任何人，但他的表情差点引起了法尔的。在法尔离开后，皮特立即给罗斯打去了电话，告诉他原来法尔也是幕后黑手之一，当务之急让他马上去码头跟自己对。而法尔那边离开办公室后，也第一时间给改造湖工业的戈登打去了电话，告诉了他皮特调查到的情况。他决定立即逮捕皮特，而戈登则派杀手去除掉罗斯。皮特意识到法尔可能会对自己动手，还没等他回来，就已经提前溜走。等法尔回到办公室没见到皮特，随即就对他下发了通缉令。此时的皮特还没有逃离白宫，但门禁卡的突然失效险些让他被瓮中捉鳖。危急时刻，他趁乱拿走了同事的门禁卡，在追逃中藏进了空调通风口。等搜寻的特工离开后，沿着逃生通道离开了白宫。而罗斯这边，他们出来后就一直被杀手的车辆围捕，但不管如何，最终总能被他们抓。护送罗斯的警察也意识到这辆车可能被安置了定位器，在一个转角的拐弯处，他让罗斯跳车直接去汇合的码头，自己则去引开他。但罗斯在小巷中奔跑的身影还是被杀手发现，于是他们兵分2路，一路去追杀罗斯，一路则继续去追警察的车。没过多久，警察在呼叫支援时突然被飞驰而回。等他缓过神来时，杀手已经拿着枪出现在了他的面前，而逃到码头的罗斯也很快被杀手追上，但他怎么可能打得过训练有素的杀手？很快就被掐住脖子，死死地按在地上。在即将就要断气的时候，皮特终于打到，随即皮特就和杀手展开了激烈的对抗。这一回合，杀手的战斗力高于皮特，但在2人的合力配合下，最终皮特成功地将杀手锁死在了地上。现在皮特被通缉，罗斯只能扶着受伤的皮特前往了海边的一艘船上，那是皮特的教父留在那里，暂时应该安全。而法尔这边由于没能抓到皮特，准备在麦蒂绑架案上做文章来化解眼前的危机。他把皮特调查到的事情告诉了副总统，并威胁他必须按照事先准备好的台词召开新闻发布会。Sell our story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White House and a Supermax cell. 法尔这边由于没能抓到皮特，于是决定在麦蒂的绑架案上做文章来让皮特名誉扫地。而麦蒂这边此时正被关在一间密室里，蛇形纹身男强迫他手拿一份报纸给他录了一段视频，而蛇形纹身男这么做的目的就是迫使副总统承认自己策划了地铁爆炸，并且让他供出同伙，否则就会杀了他的女儿。麦蒂得知蛇形纹身男绑架他并不是为了赎金，而是为了找他的父亲复仇，于是便提出跟他合作。I have a video that will end him. We just have to get it. 第2天，蛇形纹身男回来后告诉麦蒂，他提供的那所房子的主人已经在家中被杀。警察在地下室的一面墙上发现了破坏的痕迹，
而录像藏在地下室这件事，麦蒂只跟心理医生说过。副总统这边在看到绑匪发过来的视频后，就开始萌生了向绑匪低头的意愿，但他的2个同党法尔和戈登却不愿意因为此事被他一起拖下水。为了让副总统死心，法尔转身去拿了他以前用过的保姆摄像头交给他。原来不久前，法尔从麦蒂的心理医生处得知，麦蒂正打算公开一段视频，为的就是想要让他的父亲身败名裂。于是戈登就派了杀手前往副总统原来的住处，取回了这段录像。与此同时，罗斯为了帮皮特洗脱罪名，准备黑进白宫的系统去查看地铁爆炸案的审讯资料。很快，罗斯便在系统里查到一名与案件相关的嫌疑人，在接受 FBI 审问的前一天离奇的死亡，死亡的时机非常可疑。皮特猜测这个人就是地铁爆炸案的凶手，如果能证明这一点，就能把整件事情和改造湖工业联系起来。于是第2天，罗斯他们就前往了公共档案室调取了这名嫌疑人的验尸报告。虽然从验尸报告上并没有发现谋杀的迹象，但罗斯从这名嫌疑人的门卡照片中查到了是改造湖工业的子公司制造。而最重要的是，皮特看到嫌疑人被捕的照片时，就确认这个人就是地铁爆炸案的凶手，因为案发当晚与他打斗的那个人有跟他一模一样的纹身。从验尸报告的资料里显示，这名嫌疑人的私人物品全部寄给了他的一个近亲。于是他们决定前往这个地址，沿着这条线索继续追查下去。而艾灵顿和大飞特工因为白宫对皮特的通缉令，此时正在他的家里搜查。他们从皮特的书架上找到一张名叫詹姆的人寄给他的生日贺卡，随即让手下检查上面的指纹，想通过这个人找到皮特。但从调查下来的所有线索来看，他们并不认为绑架麦蒂的人会是皮特，于是决定继续往之前传单上的线索去追查。很快，艾灵顿和大黑特工便来到了传单上的这个环保组织。从组织负责人处得知，那个被射杀的绘画教授是他们的核心成员之一。原本绘画教授打算案发当晚说服麦蒂帮他们录一段宣传视频，他觉得把麦蒂拉入股可以让他们的组织发扬光大，却没想到居然被人枪杀了。而知道案发当晚密糊麦蒂这事，除了这个负责人之外，还有一个名叫马特奥的人，也就是艾灵顿觉得有重大嫌疑的蛇形纹身男。于是艾灵顿和大黑特工便把搜查到的线索汇报给法尔，他们认为追查马特奥也许就能找到被绑架的麦蒂，但法尔仍旧坚持皮特是主要嫌疑人，找到皮特才是营救麦蒂的关键。迫于无奈，艾灵顿和大黑特工只能继续追查皮特这条线索。他们从皮特的生日贺卡上找到了寄件人，原来这个寄件人是皮特的教父，跟皮特父亲是多年的好友。后来因为皮特父亲去世后，报道了他是 FBI 绝密文件泄露的最大嫌疑人这事。从此之后，皮特和他断绝了关系，但他不相信以皮特的为人会做绑架这种事。临走时，桌子上皮特和他的合影引起了艾灵顿的注意，而照片中的背景就是教父的那条船。艾灵顿和大黑特工很快便来到了海边的平船，远远的就看到皮特和罗斯从船上下来，随即便举枪上前。皮特声称麦蒂的失踪跟他没有关系，完全是因为法尔和副总统操纵的地铁爆炸案被他发现后而被他们陷害的。起先艾灵顿并不相信皮特说的话，但看到皮特发现的爆炸案凶手就是他们一直在找的蛇形纹身男，并没有把他们交给前来支援的当地警察。为了能找到麦蒂，他愿意给皮特一个机会。随后皮特便把查到的信息告诉了艾灵顿和大黑特工，但艾灵顿听完后便出示了蛇形纹身男人就活着的证据。就在他们觉得不可思议时，从档案的出生证明里发现了蛇形纹身男还有一个双胞胎兄弟。原来在当年地铁爆炸案发生后，为了掩盖行动的失败，戈登就派杀手毁灭了所有的证据，并伪造了蛇形纹身男吸食毒品过量死亡的假象。然而杀手却错把他的双胞胎兄弟当成了他被错杀。蛇形纹身男为了给死去的兄弟复仇，之后就一直借用了他兄弟的身份。而麦蒂这边，蛇形纹身男见之前发过去的恐吓视频没有任何效果，便再次强迫他重新录了一段。如果副总统继续没有反抗，他会在2个小时后杀了他的女儿。法尔和戈登因为担心副总统会对绑匪妥协而拖累他们，这次索性连这段视频都没有给他看。戈登甚至威胁他，如果继续要开记者会，就会安排杀手过去找他。与此同时，情绪失控的麦蒂无意间将密室的墙壁踢出了一个大洞，透过这个洞口，他看到了一个标注着 R142 的牌子。看了这个牌子后，麦蒂的心中已经有了一个计划。于是他以父亲未必看到之前的视频为由，要求蛇形纹身男重新给他再拍一段视频，然后直接发送到他父亲的手机上。而艾灵顿他们接受了皮特的合作建议，带着他和罗斯继续沿着验尸报告显示的线索，去了嫌疑人私人物品邮寄过去的地址，那是一个自助式的仓储站。很快，他们就进入了蛇形纹身男在那里租的一个仓库。
并在里面发现一张安保公司寄给他的工资单。随后由大黑特工和罗斯去安保公司调查，而艾灵顿和皮特则继续留下来查看仓库的资料。在调查的间隙，皮特再次向艾灵顿询问地铁爆炸案当天他的安保小组当时的保护对象是谁，并强调这事可能也牵扯到麦迪。艾灵顿同时告诉皮特，鱼鹰当时正跟某位政府人士在咖啡厅的包间秘密会面。皮特听后这才恍然大悟，鱼鹰作为袭击目标，如果直接刺杀，势必会引起人民的抗议，但如果有2个街区的人一起围剿，那鱼鹰就只是其中的一个死亡人口。就在这时，艾灵顿收到了麦蒂给他发来的视频。看来麦蒂把艾灵顿的号码谎称是他父亲的号码给了蛇形纹身。看过视频后，艾灵顿发现麦蒂在说到特定词语时都会敲击响。通过皮特的破解，他们得出了火车R142这个案例，但此时有8个集装箱的序列号符合这个案例，而且分布在5个不同的火车站。如果一个个查找，时间根本来不及。好在这时大黑特工从安保公司调查到了蛇形纹身男之前就职的3家公司，经过比对，终于锁定了关押麦蒂的集装箱堆场，并准备立即前往营救。而他们不知道的是，此时改造湖工业也派出了杀手，准备将他们一网打尽。很快，他们就在集装箱堆场汇合后展开了搜救行动。没过多久，就已经成功解救了麦蒂，并抓住了蛇形纹身。正当他们准备往回走时，大黑特工看到了狙击枪镜头的反光，发现了高处的杀手。在躲避中，蛇形纹身男首先被射杀，接着是麦蒂被榴弹划伤。由于地形的劣势，他们一直被杀手的火力压制。借助集装箱为掩体，皮特和大黑特工交替掩护。然而在远距离的射击时，身处高地的狙击手有着压倒性的优势。就在皮特子弹打完换弹时，刚刚探出身体的大黑特工被子弹打穿了防弹衣。趁着杀手换弹，皮特冲出去试图将大黑特工拉到集装箱掩体内，但他的速度赶不上杀手换弹夹的速度。就在杀手重新瞄准皮特之时，不知何时出现的罗斯在前面过去将杀手推了下去，成功解救了所有人。但此时大黑特工仍旧倒在血泊中不省人事。皮特认为现在的当务之急就是在警方兵员赶到前赶紧撤离。法尔几个此时正在策划另一起袭击，如果他们这些人被抓而不能阻止袭击的话，将会有更多的人因此丧命。但艾灵顿看着自己的搭档倒在血泊中生死不明，毅然决定留了下来。此时远处的警笛声已经越来越近，艾灵顿叮嘱麦蒂不要跟任何人提起皮特他们，而皮特和罗斯也在警方到达的前一刻顺利地逃离了现场。而另一边，如坐针毡的副总统也从法尔的口中得知了女儿获救的消息。接下来他们要弄清楚艾灵顿和麦迪到底从绑匪口中知道了多少，于是决定由法尔去旁听艾灵顿的汇报，副总统则去试探女儿麦迪。从戈登的口中得知，鱼鹰的飞机将会在4点降落到机场，他们已经将炸弹提前布置在了鱼鹰乘坐的车辆上。而法尔因为戈登这边最近屡屡失手，感到非常的恼火，而戈登则指责法尔快要失去了总统对他的信任。此时的2人已经达到了剑拔弩张的地步。等法尔走后，戈登更是暗示副总统，法尔如果对总统失去了影响力，他就没有利用价值了。而皮特这边则带着罗斯去找了自己的教父，他的教父是一家报社的记者。皮特希望能够通过媒体把真相公之于众，但教父看了皮特手里的资料后，觉得他目前手里的都是间接证据，不能说服其他人相信，除非找到明确的罪证。就在这时，罗斯破解了狙击枪杀手的手机，里面发现了大量暗夜行动组特工档案的照片，而且这些照片就是在暗夜行动组的电话时拍的。通过查找照片信息，发现拍摄日期刚好是皮特请假的那天。现在只要查看刷卡记录，就能知道是谁拍了这些照片，把信息泄露出去。于是皮特和罗斯去围堵了下班回家的法尔秘书，他是皮特能想到的最没有威胁的白宫工作人员。通过法尔秘书的电脑，罗斯顺利地查到了拍照那天的门卡访问记录。Here we go. 而艾灵顿和麦蒂这边很快就被前来的特勤局人员接回了副总统家。艾灵顿在汇报之前则被上缴了配枪徽章和手机。没过多久，艾灵顿就被叫去汇报整个事件的进度。听完他有所保留的汇报之后，法尔为了转移视线，故意把话题扯到了皮特身上，认为他才是绑架案的主要嫌疑人。而 FBI 局长则对麦蒂发给艾灵顿的那段录像非常感兴趣，决定会后要看看视频。显然他把绑匪和地铁爆炸案联系了起来，这也引起了法尔的担心。随后法尔就去找副总统，说出了自己的顾虑。他打算戈登把鱼鹰处理掉后，就趁乱解决了艾灵顿和麦迪，因为一旦总统得知麦迪获救，势必会接见他。到时如果他们俩把秘密说出来，法尔他们就彻底完蛋了。但显然法尔的如意算盘触动了副总统的联系。等法尔走后，副总统就给戈登打去了电话，只要他答应保护自己的女儿，
就撇开法尔跟他一起合作。但副总统不知道的是，此时麦蒂正下楼取手机，结果让他听到了一段不寒而栗的话。而艾灵顿以取回配枪为由，偷偷查看了特勤局安保组的行程日历，得知了于英此行会前往戴维营与总统会面。回到麦蒂的房间后，艾灵顿便用麦蒂的手机将于英的行程告诉了皮特。罗斯觉得戈登应该不会疯狂到在戴维营刺杀于英，毕竟总统也在那里。但随后麦蒂的话让他们彻底傻眼。I heard my father on the phone. He made a comment about can issue pardons. 刚挂完电话，副总统就进来通知艾灵顿和麦蒂去戴维营见总统。两人面面相觑。等上了飞机后，艾灵顿发现随行的特工都是他从来没见过的人。此时的法尔正在白宫里焦急地等待于英的消息，但4点已过，原计划飞机降落后发动袭击，此时仍旧没有收到爆炸的消息。他知道肯定是副总统和戈登改变了计划。知道大势已去的法尔赶紧回家收拾细软，准备跑路。殊不知此时皮特和罗斯已经在那里等候多时，并胁迫他一起去戴维营。在去戴维营的路上，法尔还一个劲地在给皮特解释自己是多么的无可奈何，想尽办法替自己做过的事情开脱，但信任一旦失去就无法挽回。皮特现在连标点符号都不会相信，更是点破他当初选自己进暗夜行动组的目的。在进入戴维营前，皮特和罗斯躲进了法尔的后备箱。法尔在接受了警卫的盘问后，有惊无险地进入了戴维营。而艾灵顿对飞机上从未见过的特工心怀疑虑，一下飞机就想通过对讲机对他的老板示警，但却被以通讯中断为由给拒绝。随后麦蒂就被他父亲见总统为由带到了地下室的安全屋，他父亲准备等一切尘埃落定后出来继承总统的位置。而法尔在进入戴维营后没见到总统，却碰见了特勤局局长。正当他提醒戴维营有炸弹，必须让总统马上撤离时，却不料叛变特工布里格突然出现，特勤局局长在搏斗中当场毙命，而法尔也身负重伤。等皮特冲进来时，布里格已经不见了踪影。此时的无线电仍旧没有信号，法尔猜测一定是副总统控制了戴维营的通讯中枢。已经暴露身份的布里格将这里的突发状况汇报给了幕后的戈登，戈登让他不惜一切代价完成任务，后面的事情他会来处理。却不想挂完电话后，戈登就登上了自己的私人飞机，做好了随时跑路的准备。而皮特和罗斯就按照法尔的指引来到了通讯大楼，试图修复被入侵的通讯设备。驻守在这里的特工谎称遭到了外部黑客的入侵，但随即就遭到了罗斯的反驳。既然通讯已经中断，那黑客就无法远程入侵这里，只可能是插入了带毒的 U 盘。谎言被揭穿的叛变特工随即就向皮特发起了攻击。罗斯见状捡起地上的匕首，上前一波完美的助攻。很快皮特就成功的将叛变特工制服，却发现他随身还带着对讲机，那就说明并非所有的通讯都中断了。皮特通过对讲机知晓了叛变特工的行动计划，他让罗斯留下来继续恢复通讯，自己则前去阻止袭击。与此同时，毫不知情的总统和于英正前往指定的会面地点，而叛变特工布里格已经指挥手下将定时炸弹启动。艾灵顿听后率先发起进攻，将一旁的特工击晕，随后在休息室内找到了这枚已经开始倒计时的定时炸弹。就在这时，罗斯这边也顺利的恢复了通讯信号。艾灵顿立即拿过工作人员的对讲机，对所有人示警。There's a bomb at a present. This way. 正当所有人紧急撤离时，道不同不相为谋的麦蒂也离开了他父亲的安全屋，在最后时刻由艾灵顿扶着冲了出来，前脚刚迈出房门，身后就传来了巨大炮声。总统在特勤人员的掩护下，准备撤离到海军陆战队的直升机后。此时叛变特工也启动了应急方案，只要飞机起飞就会引爆里面的炸弹。从对讲机里听到消息的皮特立即抄响电话。在总统上机的前一刻，皮特冲过去一枪击毙了他身边的叛变特工，紧接着顺势将总统劫为人质挡在自己的身前。此时，除了在场的特勤局人员，海军陆战队也陆续赶到，架起狙击枪瞄准他。Okay, there's a bomb on board. The vice president's involved. He's trying to kill you, man. 随后，海军陆战队按照总统的指示进入到机舱内进行检查，很快就发现了早已放置在里面的炸弹。随着陆战队士兵，紧接着就传来一股剧烈的爆炸。直升机直接被炸成了碎片。所幸在皮特的不懈坚持下，总统最终成功获救。皮特也用实际行动证明了自己的清白。而副总统在见到了女儿麦蒂和艾灵顿后，深知自己的计划已经落空，事情终于真相大白。身负重伤的法尔也将接受法律的审判，最终在监狱中度过自己的后半生。而艾灵顿由于护驾有功，受到了总统的赏识，邀请他加入自己的安保组。艾灵顿欣然同意了这份心意，而这也是他一直努力的目标。第二天，皮特和罗斯受邀重返白宫，总统为感谢他们的救命之恩，同意了皮特的请求。I want to know the truth about my father.
随后，皮特在总统的授权下看到了一个关于他父亲认罪的绝密录像，但总统告诉他，他父亲认罪是为了成为双重间谍，只不过还没开始行动就被刺客杀害了。但这些事情永远不会公之于众。如果皮特要知道更多的细节，就必须报效国家，背负重大的使命。接着，总统就向皮特发出了邀请。How would you like to be a night agent? 几天之后，在空军基地，皮特和罗斯道别后就上了一架专机。他此行的任务只有在离开美国领空之后才能够解锁。